脚下的万丈深渊心有余悸。另一边的大门就已经发出异响，开始缓缓关闭。危急关头，红仔赶忙将局长扔进安全区域，紧接着躲开迎面而来的大摆锤，终于赶在最后一刻成功逃出升天。红仔站立起身，突然听到了一首熟悉的交响乐，扭头望去，竟然是杀父仇人发条正在享受美好的午后时光。这个曾经效命于希特勒的内粹军官毫无人性可言，不由分说便将局长砍翻在地。幸好红仔及时伸出麒麟臂救下了对方，可饶是如此，面对发条凌厉的剑法，红仔还是一不小心被对方刮伤了鼻子。他一怒之下直接抓住发条的双刀，对准男人的面门接连挥出数拳。没想到发条人在倒地之后竟然发出了一阵音效，红仔还没来得及反应就险些掉进陷阱，几乎命悬一线。看到胜局已定，发条人立刻挥剑蓄力准备砍断绳子。危急关头